来看新北市长的选战，这南北整合成功，民调结果出来了。由这国民党参选人李树川出线，来对决到这民进党的苏卡辉，因国昌讲会尽全力辅选。握手加上小胆，两个人互动是真好。新北市南北合民调显牌，拍开2份对比式的民调，李树川拢领先黄国昌。落尾是国民党新北市长参选人李树川正式出线，对决民进党的苏卡辉。虽然民调胜出，说实在是责任的开始，我是诚惶诚恐。我也要感谢我们国昌主席，说实在，这个为了大局为重，也展现出一个政党的领袖的气质。我也说过，在初选结束之后，如果最佳男主角不是我，包括我个人，包括台湾民众党，一定都会全力辅选。李树川嘛做出承诺，讲未来会全力来落实南北两党的协议合作。对了，会甲黄国昌所提出的对新北市民有利的政策来纳入政见，嘛会拍拼互南北两党新北议员的席次极大化。另外，外界嘛关注讲，敢会邀请黄国昌来加入竞选团队？未来若是选赢，敢会进一步来甲演练？国昌主席一定是我最好的战友。假设年底我当选，对于民众党所有的人才，我一定是人才共治，而且会努力来延揽。本地双方的协议是讲，敢若公布赢的人选，无要公布民调的数字。不过伫会前出现转变，南北的共识是同意来公布民调的数字。黄国昌讲，这是伊主动提出的，希望互双方的支持者拢会当知影竞争的过程。对手苏卡辉嘛，甲因祝福。非常恭喜对方初选圆满顺利，我会继续与我这个有活力、有创意又有执行力的团队，争取为新北市民做更多事的机会。黄国昌嘛强调讲，即马伫新增的竞选总部，接落来变做6个议员的联合竞总，嘛会变做李树川的后援会，未来会全力来辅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